你好，我叫董杰。丽，第四十五课，怎样才能找到理想的工作？现在求职很难，要想找个理想的工作更难。可是灵珠、老王就帮两个孩子找到了理想的工作。老王是根据自己的生活经验。 เกนนหายจือมึนทีเล่าวเตอเจียนอี้ลาวังเตอจื้อสร้างชื่อจี้80นีต้ฉงจบวิทยาลัยไม่ได้หารา่อเต้องาปานฟานที่หริตานเว่จ้างใ้ 越来越注意专业水平和工作经历了。当时正在修建从上海到南京的高速公路，老王听说高速公路管理办公室要招聘维 修人员他认为这是个好机会，立刻给只报名。他只不太愿意去，说他是学电脑的，去维修公路。 专业不合适，老王听了很生气。他说：“你懂什么？先好好的去维修功率。」你现在还年轻，多学点技术，有什么？” 不好，你想想，哪有高速公路不用电脑管理的？恐怕不是专业不合适，而是专业只只不够用，而只。 觉得爸爸的话是对的，就同意去干维修高速公路的话，他干了几年，脸虽然晒得黑黑的，但确实学到了不少东西，在。 กงจั่วจงเสียวหัวจอปูผ้าขู่ปูผ้าเลยจงหัวจ้างหัวเสียงเจอก้านเสียปานอีโฮทาปูชื่อข่านชูเจ้าชื่อใจเต้นหนาวสร้างจิ้นซิวจวง 月贺很快地，他就成为工程师了。不久，又北调到高速公路管理办公室工作，有一次，局张区。 检查工作时，发现小伙子对业务很熟悉，而且也很有工作经验，是个人才，就把他调到局里。现在他已经是局。 长秘书了老王最得意的事，还是帮子女找工作。他子女每考上大学，想找个合适的工作，老王每天都。 注意看，招聘广告。一天，他发现人，民银行和工商银行同时招聘工作人员。工商银行要招四需人。 เลรินมินยินหาจือเจ้าชื่อเหรนินลาววังซินหลีเสีย่ยเจ้าเขอชื่อเลรินเรินโตซีว่างเต้าเตอกงจั่วอะาตาส่วนเกยจือหนี่เป้ากงชัางยินหาอีข่านเจ้าพิ่นเหรินชู้ลาวาวง 就改办了。注意决定报人民银行。他侄女问他，工商银行招的多，进去的机会也就多。咱们为什么报人民银行？老王笑了笑说：“人民银行。” 是国家银行要求高招的人数又少，我认为报名的人不会太多，报名情况与老王想的差不多，大部分人都报工商银行。 竞争非常厉害，而报人民银行的人很少。经过考试，老王的子女最后被录取了。接到录取通知以后，老王。 笑着对侄女说：“咱们为什么报人民银行？现在你该明白了吧？根据你，这次的，考试成绩，要是报工商银行，谁知道结果会怎么样呢？”